高罗谦罪行败露，被羁押入狱，但大唐的风却愈刮愈烈。胶州突生变故，南诏派兵突袭，城中竟无兵应战。大哥那儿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我与王爷奉命奔赴胶州。胶州地处唐赵边界，只怕此处渗透的南诏势力尤胜京城。一段。不知有贵客在，玉兰失仪了。贸然的打扰各位大人，是因为我四处找不见柳刺史，所以前来问问诸位，可有人见过他？柳世江不见了，何时的事？昨天夜里他回来喝了些酒，然后去找，然后便出了门，没再回来过。我担心他出什么事了。哎呀，这有什么好担心的呀？啊，无非就是南诏兵打进来了，他怕担责，一声不吭的找个地方躲起来了吗？不会的，大人确实不是什么勇毅之人，但也是辛劳赶回胶州的呀。韩长史，他毕竟是胶州的刺史，该不会是遭了南诏的暗算吧？夫人当心！哎呀！夫人没事的，这里是胶州，他又是刺史，能出什么事啊？行了，我马上派人去找他，快扶夫人回去休息。是，我们也去帮忙找找吧。好。素闻三法司明察秋毫，屡破奇案，有安郡王和王妃在，玉兰便安心了。锦瑜，咱们为什么要单独找，不跟着韩季？你是不是知道柳世江在哪儿？我怎么可能知道？我只是不想完全的相信韩季，一直被他牵着鼻子走。王爷，你看，这个足迹，可能是柳世江的。啊？怎么看出来的？玉兰夫人说他离开前喝了酒，所以较常人来讲，他的足迹会比较混乱，重心也偏移严重。就像这样。走。刘大人，刘大人，刘大人！王爷，那边有情况。是柳世江吗？是的。
是虫子拼成的字。胶州恶地，万灵寂灭，兴亡不立，生机不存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是在暗示什么吗？柳世江昨日还好好的，怎么就突然出了这样的事呢？你最后一次见他是什么时候？是昨日晌午。我听说他回了胶州，就赶快回刺史府与他商议南诏战事。看见他和韩季在争执，他还一味推诿色责，最后还将责任推给我。他与韩季发生过争执？对，你莫不是怀疑他的死跟韩季有关？太古怪了。什么？我是在想，柳世江死得太古怪了。若说他是被害的，可尸体的周围没有任何争执的痕迹。若说他是自己倒下的，摔在竹笋上的，那他倒在地上的姿势也有点太过平静了吧？你是说，人走在路上若不慎跌倒，应该下意识会用四肢去撑向地面，对不对？没错。可我们看到的柳世江，就好像他从天上直挺挺的掉下来，遭了什么天谴似的。你是在想那虫子拼成的话？胶州恶地，万灵寂灭，兴亡不立，生机不存。听着就不像什么好话。是说胶州这片土地是不祥之地，土地上所有生灵都将灰飞烟灭。若是再不用力兴亡，将再无生机。这些虫子到底会爬，能爬出这般大逆不道之言。所谓的谶言神谕，古往今来层出不穷，不过是些故弄玄虚的伎俩罢了。还有那些虫子也很古怪，我在西南的时候从未见过这种虫子，它色泽青湛湛的，8成是毒虫。可竹林里怎么会有那么多毒虫呢？若是能再验一下它的尸体就好了。韩季已经让刺史府的仵作去验了，我们且再等一等。他那么积极，分明是不想让我们先动尸体。我觉得我们还得再回一趟竹林，总觉得有什么线索给落了。我们先去看看圣上那道手谕。外使在长安期间，边境无诏，不得出兵对外。我在京的时候，从未听陛下提过此事。我也没听过，柳刺史也是这么说。我仔细看过，这个字是圣上的字，印也是圣上的印。而且韩季当年在刑部，曾辨认过不少伪造的文书信函。如果这个手谕是假的，他能看不出来？都对，就没什么蹊跷。蹊跷，就蹊跷在完全一致。即便是同一棵树上，也不会有2片完全相同的叶子。即便是同一个人，10根手指的指纹也是完全不同的。你俩夫唱妇随的，说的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意思是，就算一个人一辈子写出来的字也不可能完全一样，更何况在一张纸上，完全相同的2个字。你看那2个安字和外字，这丝毫不差。这就说明这份手谕是有人模仿陛下的字迹，临时临摹出来的。谁会伪造得如此逼真？兄长可还记得5两的案子？就是那个偷盗宫中财物、欺辱宫女的侍卫。当时还偷走了几幅陛下的字画，应该就是用在此处了。心思如此缜密，埋这么长的线，得赶紧通知锦衣，让他和内侍省还有惠妃娘娘一起肃清宫中的爪牙，然后再让他和陛下确认一下这份手谕的真假，确保万无一失。好。这份手谕是谁借的？韩季。韩季。你可算回来了，我都担心死你了。咦，这什么味儿啊，臭死了！
这个萧锦离呀，太阴险了！他居然跟山匪合作，把我的兵卡在了胶州。我得赶紧跟父王要人，把他们都救回来。你回来就好。右承安又在长安杀了不少大唐人，如今拍拍屁股走人了。大唐皇帝却扬言要我哥来替他顶罪。我在前线出生入死，大舅哥在大唐为南诏出谋划策，到头来，他想坐享其成，做梦！我得想想办法，赶紧拿下胶州，在父王面前扳回一城。我愿助夫君一臂之力。你能帮我什么呀？你不在府上的这段日子，我逮了个大唐的，为右承安办事的人，他好像知道右承安不少的秘密。谁呀？快让我见见！哎呀，你赶紧去洗洗，换身衣服，臭死了。是，夫人。你叫周汉？小人之前不叫这个，只是南诏有个叫长寿的，他说小人长得和大唐的前神策军校尉周汉几乎是一模一样，他便招了小人，改了名，换了姓。你在长安做什么？小人在长安替孔雀办事，期间也见过高大人几次，之后就被三法司给抓了。他们怕高大人派人来救我，就将我不断的转移。我眼瞅着有机会，就跑了出来，谁知道又被二王子的人给劫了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原来二王子就是孔雀。右承安是孔雀？那可不是呢，小人在长安替他出生入死，现在觉着小人没了用处，竟然让我睡马厩，还想让人杀我灭口。我花光了所有的钱财，买通了守卫，才逃了回来。为何让你去办那个什么军校尉？办什么军校尉啊？其实就是装恶鬼，卖阳寿，所谓的续命药，实则是为了控制大唐官员的毒药。能知道这些，确实是在给南诏办事。小人怎敢对大王子有半句虚言啊？你也辛苦了，先好好休息，咱们日后慢慢聊。谢大王子。就是这儿。虫子陈岩都不见了。果然是香料。香料？应该是有人把会吸引毒虫的香料按照字迹撒在地上，毒虫循着香气聚拢成字，香料上的香味散了，毒虫也就随之散了。昨夜我还以为他们是被血腥气吸引来的，但是你们看，这些血迹上，反倒没有那些虫子聚拢的痕迹了。兴亡不立，生机不存。看来这南诏王还真是等不起。胶州城里有细作，周围没有任何打斗挣扎的痕迹，下手之人极有可能和柳氏江相熟。昨日的竹笋，怎么一夜之间长高那么多？哦，这个时节，西南的竹子就是窜得快，比长安宅子里种的可强劲多了。一夜之间，王爷，王爷，仵作验完尸体了，走去看看。等一下，我还要再取一样东西。夫君，我的夫君，夫人，夫人，现在不能进去。夫人，夫人，您先回去吧。您先回去吧，夫人。韩将士，夫人，您先回去吧。韩将士出来见见我。您不能进去啊。韩将士，你出来见见我。夫人，回去吧。夫人，谭大人，请您先回去休息，但此事尚未查明，夫人切莫发丧，歪写消息。韩将士，您先回去吧。行了，七零八碎的不用讲了，简要紧的说。是，检验发现
死者是被竹笋刺破身体，多处脏器破损，失血过多而亡。口鼻内有大量酒气，推测死者死前曾大量饮酒。你看，这便是了吧？柳氏江许久未归家，所以呢，玉兰夫人摆下家宴，给他接风。柳氏江一时高兴，喝多了酒，想找一个竹林解解酒吧，迷失了方向，力竭而亡，摔死在了竹笋上。韩长史怎么推理得如此清楚？那是我见他浑身酒气，而且不仅是我，府上的人都看见了，对吧？你快接着讲。从尸身上看，并没有什么打斗挣扎的痕迹，也未有中毒迹象，所以很有可能是意外。还有什么？还有就是尸身周围曾出现过一具衬言。你放肆了啊！关门之内，哪有什么怪力乱神之说？是，小人知罪。兴许还有一种可能，拿进来吧。这是我从案发处刚刚挖出来的。这根竹笋虽然未直接刺破柳刺史的身体，却浸在了血泊中，所以有一道很明显的血迹。也就是说，以这道血迹为界，浸血部分往下是案发后新长出来的，而上面未浸血的部分，则是它原本就在土地中的高度。这又如何？虽说每根竹笋的生长速度不同，但在同一方土地上，差别不会太大。这两相一对比，便可大概估算出，一夜之间，竹笋们便长出了这么多。你的意思是说，这竹笋是一点一点长进死者的身体里，直到把它贯穿？没错，在竹子疯长的时节里，我们偶尔也能看到死在山林里的野兽，身体会被一夜窜出的竹子贯穿。诗文里常说“竹如君子，虚心有节”，其实山野里的竹子是凶狠、蛮横的象征。安郡王妃，这也太匪夷所思了，这都是你自己的推测吧？想要验证这些推测是否属实，很简单，只要再检验一下伤口，以及脏腑被刺破时伤口边缘的状况，稍加对比便可证明，这些伤口到底是一瞬间被同时贯穿造成的，还是随着竹笋生长缓缓刺破的。这恐怕要对柳刺史进行剖验才行。但柳刺史尸骨未寒，刺史夫人还怀着身孕，在下也没有剖验的资格，怕是不妥。对啊，再说了，就算不是被竹笋一次穿破又如何？他也是醉酒而亡啊！安郡王妃，安郡王，你们习惯了三法司的阵仗，不知道边陲的减速。一桩明了的不能再明了的案子，何必如此大费周章呢？若是被生长的竹笋缓缓穿破而亡，那便可以证明柳刺史跌在竹笋时，可能已经身亡或是濒死，无法挣扎，醉酒失足，不会如此。韩长史如此笃定，柳刺史就是醉酒失足。敢问韩长史，那夜看到柳刺史喝多后，您去了哪里？我在我自己的房间休息还不行吗？但据下人说，柳刺史是喝了酒之后才去找你的，似乎还与您发生了几句争执。您二人到底有何冲突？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你们不是都知道的吗？当天我说柳刺史不理政务，所以没有给他脸面，他就恼羞成怒。后来这人越围越多，他自己就跑了。你们是知道的呀。柳刺史和您分别后，再也没人见过他，而您很可能是最后见到他的人，还和他爆发了激烈冲突。你什么意思？你是说我杀了柳刺史？简直荒谬！啊，我现在算是明白了啊！你们怕上面追查，为了自保，所以活生生的把我推出来当成替死鬼呀！你。安郡王，柳刺史突遭横祸而亡，死因存疑。您既为御史，有权代掌胶州刺史之务，平息南诏之乱，调查刺史遇害真相，消除谶言引起的危机。请安郡王代掌刺史。
主持大局。南诏对胶州虎视眈眈，柳刺史在此紧要关头死得蹊跷，引出暗指南诏的谶言，绝非小案。我身为御史，领皇命前来，该当此重任，解胶州的困局。谢安郡王。还有劳韩长史，暂时回避柳刺史的案子，不得擅自离开刺史府，配合调查。夫人为老爷准备了酒菜接风洗尘，老爷小酌了片刻后，便醉醺醺地出了门，去寻韩长史了。柳刺史出门前神色如何？哦，挺好的。老爷去时，小的没见着。他跟韩长史吵架时，小的正掌灯在府中各处巡查，正好赶上。都说了什么？狗贼！别以为我不在府上，这刺史府就是你的了！别上手啊！这里面有误会，外国愚昧妄为人，你还敢说？也没多说什么，因这府中的人越聚越多，老爷大抵不想闹得人尽皆知，便住了口。滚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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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还要撒谎吗？柳刺史把夫人视作心头肉，想必也是待你不薄吧？起来说话。你放心，我们只是想还柳刺史一个公道，你只需要把知道的告诉我们。若是夫人知道我多嘴，定会责骂于我。本王向你保证，今天出了这个门，不会有其他人知道你向我们说了什么。起初，老爷见到夫人很是开心，后来不知道两人在屋内说了些什么，就听见老爷大声质问夫人为何不早告诉他，还骂了句畜生。然后老爷便怒气冲冲地摔门而去，直奔韩长史房间。夫人担心老爷，便让我跟了出去。柳刺史对夫人这么好，他怀着身孕还发了这么大的脾气，一定是什么始料未及的事，才让他都顾不得孩子了。韩季不会是因为官职大小，便向对方低头的人。他如此心虚，绝非是因为政务相争。柳氏江见围观者众多就住了口，肯定是不想将隐秘宣之于众。能让柳氏江愤怒至此，又强忍不发，令玉兰夫人不敢公开，又让韩季畏手畏脚的，一定是什么难以启齿的事情。哎，我听说，玉兰夫人这一胎是柳刺史离开之后才整出的。那柳氏江和韩季的矛盾也就有了合理性。看来这玉兰夫人和韩季有特殊的关系。只是事关玉兰夫人和王者的名誉，咱们还得有明确的证据才行。真要剖验呐？可有过剖验经验的仵作，恐怕要到临近州府去请了。公函一去一回，少说也要3、5日啊！如今天气湿热，尸身怕是要腐坏呀！哎呀，安郡王妃有剖验经验，她是御赐仵作。至于文书，三法司事后自会奉上。这无论如何也要先问问夫人的意见才好啊！哎呀，不可不可！夫人身子不便，已伤痛欲绝，再提此事，不妥不妥。和柳刺史一案关系重大，还牵扯到韩长史，不能不速断呀。胶州之急迫在眉睫，事后若要追究，本王一律承担。柳刺史腹腔有多处贯穿伤，看出血情况，应该有多处脏腑破裂，不能再耽搁了。待剖院后，我会尽力把尸体恢复如初，请各位信我。悉听安郡王妃安排。多亏王妃及时发现竹笋上的蹊跷，不然小人怕是要犯下大错了。这也不能怪你，你没有去过案发现场，没见过死者被发现时的样子，也没有听王爷分析过这宗案子的看法，只是单凭一具干干净净的尸体，能验出这些已经算尽责了。
这也是为什么三法司一直严格要求，各州府呈送来的命案，必须由2名不同的仵作先后进行初验与复验，2次检验结果没有矛盾之处，才能算数。怎么会有杂物？小人牢记检验条例，验尸前已将屋内彻底打扫了一番，以免产生干扰。可这应当不是你的疏漏。是昨日竹林里的毒虫的卵壳，怎么会出现在这儿啊？难道毒虫真的是从天而降的？这是天谴吗？我们在柳诗江的体内发现了许多毒虫的卵壳，还有一些尚未孵化的毒虫，在他身体里。所以，当时我们看到的那些毒虫，不是竹林里聚拢而来的，而是从他的身体里爬出来的。这怎么可能？是很难置信，但尸体告诉我，那些毒虫一直在他的身体里生长，直到他死亡的那晚，虫子破壳而出。所以说，柳刺史的脏腑是先被毒虫刺破而死，再被插在竹笋上。毒虫顺着竹笋造成的伤口爬出，形成了一具衬眼。也就是说，柳刺史的身体就像是一个饲养毒虫的容器。没错。如果说这样算来，在他赴京之前，身体就已经被养了毒虫了。凶手这是蓄谋已久，前夜便是他为柳诗江选好最合适的死亡时间。这也太邪乎了！什么样的人会做出这样的事？大哥，你还记得那封伪造的手谕，和柳诗江的死，还有毒虫引发的谶言，都有异曲同工的印象。什么印象？搅乱交州，从战机还有民心等诸多方面为南诏造势，能做成这一切的人，一定在此时府里，且与柳诗江十分相熟。王爷，要弄清楚这些，我还要见一个人。夫人，安郡王妃来了。她又来做什么？夫人与她没什么可说的。只怕昨日验了老爷有结果了，这无论如何也是要见见的。请进来吧。是。王妃，请。见过安郡王妃。夫人不必多礼，我今日来是想着近日借宿刺史府，多劳夫人费心照顾，特来道谢的。王妃不必客气，只盼早日查清案件，也好告慰老爷在天之灵。我特别理解您此刻的心情，不得已剖验柳刺史的尸体，实在是抱歉。思来想去，我跟王爷特意去玉器行，选了一对簪花子母镯，想要赠与您和腹中的宝宝，愿您母子安康，此生顺遂。也不知道这圈口大小合不合适，我给您戴上试试看吧。谢谢王妃好意，只是今日心绪不佳，无法招待王妃，还请先回吧。对不起，夫人，我平日不怎么戴首饰，这才失了手。改日我再去寻更好的，来给夫人赔罪。送客。是，王妃请吧。什么人？
韩长史，睡了吗？睡了。安郡王在三法司待了这么多年，越发变得专横跋扈了。柳刺史的案子有了进展，韩长史不关心，这是好事啊！你们去抓罪犯就好了，何必告知于我？还是说，你们找不到真凶，又怀疑到我身上了？韩长史别急，柳刺史的身体已经把凶手告诉我们了。那夜，凶手趁柳刺史喝多了酒，把他引去了竹林，趁他醉得不省人事的时候，将他俯面朝下，手脚张开，捆绑在了周围的竹子上。那时，柳刺史的脏腑已经被体内的毒虫咬破了。其实人已经没了声息，所以毫无挣扎的痕迹，便能如凶手所愿，手脚呈大张的模样，死于竹笋的刺穿。以竹笋的长势来估算时辰，一夜之间足够刺穿他的身体。且在凶手的摆放下，竹笋造成的伤口刚巧盖过了虫子噬咬的伤口，所以最初刺史府的仵作在检验时并未察觉异常。而在一夜之间，凶手有足够的时间收走了绳索，抹除人为的痕迹。凶手之所以用这么麻烦的方式去杀人，也是为了能让那些毒虫引出那些骇人听闻的谶言。我早就听说安郡王妃喜欢听传奇故事，没想到这讲起故事来也这么与众不同，把这毒虫放到别人的身体里，太高抬我韩某了吧？楚楚说的不是你，那是谁？想要将毒虫在适宜的地方释放，形成那句谶言，需要精准地控制柳刺史回到胶州，催发幼熟毒虫的时间。谁最了解柳刺史的时间？或者说，谁能控制他的行程？你是说，是传书急催柳刺史回胶州，为他准备了生前最后一道饭菜的。荒谬！还有更荒谬的，无诏不能用兵的手谕是假的。你说什么？假的？圣上也对此前右龙胜的突袭心有疑窦，觉得以胶州的兵力为何守而不出，担心胶州这边山高地远，有人生了异心，便派我前来。那道手谕我也检查过，确实伪造无疑。这不可能啊！这手谕……但我相信韩长史。圣上说，调你来胶州，名为左迁，实有重任。圣上深知柳世江的脾性，所以派你过来监察胶州所有事务，以防边境有乱。而胶州却畏罪不报，铸成大祸。圣上连这种话都跟你说了？圣上同我说这些，是因为胶州之乱已如鲠在喉，需要所有胶州官员戮力同心，才能度过此劫。没错，我来胶州之后，发现柳世江利用职务之便，为南诏商人在胶州经营大行便利。本来两地做生意也不是一件坏事，可是后来我发现柳世江管理松懈，其中大有隐患。所以你起初接近他，只是为了探听虚实？没错，我只是想查查他到底是贪财，还是另有谋算。但一来二去，与你相熟的不只是柳世江，还有玉兰夫人。你，韩长史，你别再隐瞒了，明眼人都能看得出，你和玉兰夫人的关系非同一般。安郡王，安郡王妃想用这种谎话来诈我，栽赃我不成，又要对玉兰夫人下手了。她身怀六甲，你说她能杀死一个烂醉如泥的壮汉柳刺史吗？你和玉兰夫人什么时候开始的？这跟你判案有关吗？我为什么要回答你啊？这……
有点疼。我的肚子，我的肚子要破了！疼啊！怎么了？救我！怎么了？这是什么呀？这边！王爷，进来。王爷，南诏君朱棣出事了，不知怎的，忽然都死了。盯好玉兰夫人。发现这些人突然死亡，我怕有什么蹊跷，又担心毒虫野兽毁坏尸体，干扰你们调查，就用篝火把他们都围了起来。他们死之前，没人靠近过吗？没有，我把他们围得严严实实，除了之前故意放走的大王子，再没有进出过一个人。还好你当时架了篝火。怎么了？这个香囊里有当时竹林里吸引毒虫100字的那种香。难道他们也是被毒虫咬死的？对，我发现他们有2个士兵跟柳世江一样，体内养了很久的毒虫。这些毒虫从他们体内爆裂而出，追随香气，猛烈攻击其余士兵。这些士兵身上都有被虫子咬过的痕迹，伤处青黑，唇舌、指甲青紫。为什么要让自己的士兵先遭殃？这个我也不知道，也许是没控制好，毒虫反噬了。我早就听闻南诏有培养毒虫的巫术，在控制这些毒虫，达到害人的目的。只是没想到，竟然有这么大的威力。野心、权力，就那么重要吗？这些都是一条条人命啊！古来战争，权力倾轧，胜利者脚下，永远都是士兵和百姓的累累白骨。这次的事还没有好好谢过。不急，等事情都了结了，你再好好谢我。只希望边境的百姓能够早日安定下来，无论是百姓还是士兵，都能过上安稳日子。一定会的。当家的，阿果和车喜婆婆不见了，寨子里又丢人了。现在边民失踪越来越多，这以前也有，皆是些猎户樵夫之流。可近半年来，失踪的百姓越来越多，男女老少皆有啊。最近寨子里断断续续总是有人走丢，四下派人找了，但是都没有下落。这几天咱们光顾着堵这帮南诏人，根本没顾得上寨子。据留守的弟兄来说，阿果和春喜婆婆5日前便下山去买日用，就再也没回来。大当家放心，我会扶好婆婆的。一个小的，一个老的，能去哪儿？是不是被拐了，或者被南诏人抓走了？别急，我会刺史府跟锦衣说一声，派些兵跟你们的人一起找。好。看来失踪人口不光限于苦力，而是另有所图。猎户樵夫之流失踪于山野之间是常事，很难引起大范围的关注。背后之人，便是要借着大家的习以为常，掩盖百姓失踪之事。如此小心谨慎，男女无一遗漏，能是为了什么呢？
将毒虫放入人体长久滋养，并非易事，必须得经过千百次的尝试。这些失踪的人，很有可能都被他们用来做活体实验了。